欢迎收看今天的北美地方新闻，我是孙艺琳。这几年来，全美汽车价格一直处于历史高点。数据显示，目前新车的平均售价是标价的97%，而2022年的售价是102%。但如果您正在市场上要购买新车，今年秋天可能是购买的好时机。一起来探讨今年秋季汽车价格下跌的主要原因。从疫情开始到现在，美国的新车价格一直居高不下。近日有专家表示，新车价格今年秋天将大幅下降，并给出了六大原因。一、疫情问题基本上已解决。疫情期间，汽车制造商暂停生产数周或数月，生产延迟和库存减少导致价格飞涨。目前这些问题已经基本解决，这应该意味着汽车价格将会下降。二、2025年新车到来，新车通常会在秋季发布，也是买车的好时机。汽车经销商可能会对2024年和2023年车型提供特别折扣，以便为新车库存腾出空间。三、汽车存量高。数据显示，六月初汽车库存量为289万辆，这是自2020年底以来的最高数字，年增55%。高库存意味着有足够的汽车供潜在买家低价买进。四、利率高。现在利率还是很高，其中包括汽车贷款。由于利率较高，如果考虑到借贷成本，潜在的购车者就没有那么多钱可以花，这可能会导致卖家降低汽车的购买价格。五、电动车价格下降。由于生产速度加快、竞争加剧和政府税收抵免，电动车的成本变得越来越便宜。如果价格足够低，更多人可能会选择电动车。汽车之间的竞争加剧通常意味着价格下降。六、二手车价格下降。二手车价格较2022年高峰下降23%。有些人可能不知道，二手车市场也会显著影响新车价格，因为二手车市场价格的正常化给车价带来进一步的压力，也为消费者提供更好的交易时机。不幸的是，新车和二手车的价格仍然高于疫情之前，尽管可能永远不会恢复到疫情前的水平，但如果您需要一辆车，今年秋天可能是买车的好时机。中天中望整理报道。